这个辨识牌，要么你就在桥头，就在这边，就会被树遮住。对啊，你看，这边台又违规了。开过去的话，这边的树它是又违规逆向了。才站在路口没一会儿，马上就有民众向新北市议员陈义军陈情，这个汽车禁止进入的标志实在太不明显，引起了民怨。议员陈义军接获民众反映之后，前往了新店例行路七巷与十四巷口勘查，发现这个交通标志的设立真的大有问题，的确需要改善了。因为不只是民众先跟我反映，我自己先亲身到现场也发现，第一个你看到牌面，它就被那树木遮住了，所以当你车子开到这边来的时候，已经反应不及了。新北市议员陈义军表示，根据新北市交通局函文指出，中华路83巷到例行路七巷之间为地区型生活巷道，加上路幅不宽，所以将这段例行路往环河快速道路的路段改为汽车单行。不过驾驶人因为从北新路转进例行路时，并不知道后段禁止进入，再加上标志就设在转弯处，而且被路树挡住，导致许多车辆还是开进了这条路段。其实在北新路就应该设置这样的一个预告牌面了。那当然现在交通局的配套不足，我们会去反映。那未来如果这个所有的配套出来了，包括说预告牌面或是标志标线都已经好了之后，那请我们的警察局这边做好这边的宣导。对于标志引起的争议，新北市交通局表示会紧速调整，在四月底前会进行宣导和劝导方式，让用路人有足够的适应期，也会增设预告标志来加强提醒。记者杨邦友、张芳琪新店采访报道。